给我下来！我凶你啊！一大早，我家的这几只柴犬啊，听见妈妈咳嗽了一声啊，就都疯了一般的啊，跑到了妈妈的床边，尤其是奶茶啊，直接就蹦到了床上啊，去下！但此时此刻啊，唯独我家这个大雪碧啊，它没有跑过来亲热，因为这家伙呢，它是非常的高冷啊，从来都是只有你找它的份儿啊，它是从来不会啊主动的来和你卖萌啊，非常的护食。那不仅是护食啊，玩具也护着。我只是碰一下小骨头都不行啊。总之呢，只要到他手里的一切东西啊，你都别想要啊，不然呢就跟你呲牙咧嘴汪汪叫。受不了了，弟弟，你那么急。大弟弟，大野碧呢还非常的狡猾啊，是个捕猎的高手。那经常呢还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啊，突然间呢就对在一旁啊蹦蹦跳跳的小鸟发起猛然的攻击。但是很显然啊，每次都是以失败告终。那这种突袭的方法啊，他还经常用在奶茶身上。今天大野碧吃饭又护食了啊，那为了防止他抢奶茶的食物呢，我们就只好啊给他安置在沙发上来吃啊，不让他俩靠得太近。你看他刚拿到食物的时候啊，就开始嗷嗷叫了，把奶茶吓得啊在下面吃饭都不消停啊，也跟着呜呜叫。那雪碧呢是吃了一会儿之后啊，他就开始在那护着了啊，不正经吃饭。然后呢，在四周啊看看都有谁靠得太近了啊，然后继续在那呜呜叫，非常的烦人啊。那你看现在都已经过去10分钟了啊，他还在这里呜呜叫个没完。别的狗呢都已经出去玩了一圈啊，它还在那儿叫，弄得左邻右舍都不得安宁。这种情况呢，就只好把它的食物收走了。实际上它已经吃饱了。